爸爸妈妈好，我是苏婷 Peggy， 我要当小学生了，我好开心。以后我考试会考100分，我会认真读书。妈妈好，我是江佩伦 Paula， 我要上小学了，我好开心，我长大要当动物园的医生。爸爸妈妈好，我是唐心怡心弟，是快小学生了。我好开心，等我们就要当个警察，我对很多朋友当。妈妈好，我是蔡吉米亚，我今年要上大班了，我好开心，我长大我要当空服员。爸爸妈妈好，我是邱又翔 Vick， 我要上小学了，我好开心，我以后要开高铁。妈妈好，我是中秋时刻的我高升大班了，我好开心，等我长大我要当消防局医生。爸爸妈妈好，我是小文威迪，我长大后我想要当护士。爸爸妈妈好，我是安慧君，我快要升大班了，我好开心，我以后想要当个导游。爸爸妈妈好，我是郭品彤阿婆，我快要念大班了，我好开心，我长大以后要当医生。爸爸妈妈好，我是吴元吉吴瑞丽，我快要升大班了，我好开心，我长大我要当警察。爸爸妈妈好，我是林小姐，我今年要上大班了，我好开心，我今年长大要做美甲店。爸爸妈妈好，我是凯西说，我长大后要开消防车了。爸爸妈妈好，我是妙龙音稿，我感到想要跟护士帮助别人。爸爸妈妈好，我是金葛佳姐，我感到要当画家。爸爸妈妈好，我是黄珊珊，我上小学生了，我好开心了，我长大以后当动物医生。妈妈好，我是玩具人帅俊，我在学校我好开心，我要当一个厨师。Thank you.